到我了，到我了，记得看我的表演，我们舞台见哦。2023演唱会感谢专场将于今晚19点开始，终于等到这一天，深深感谢你。周深北京演唱会盛大开启，轰动全城，这是一场久违的演出，大家都在期待演唱会的正式到来。演唱会的歌单来也来了，大鱼化身孤岛的鲸，花开忘忧，光亮璀璨冒险人，起风了，田埂五月风，达拉崩巴，美美如许，时节浮游也很值得，铃芽之旅，随风人世亦犹在，和光同尘，如愿亲爱的旅人啊，一路生花触不可及，余情生活总该迎着光亮。这是周深的人生大事件，也是众多网友和粉丝期待的幸福时刻。 Hello， 准备了几首歌，20多首吧。时间是因为时间缘故，我们纠结了好久，从30多首慢慢筛减下来的。难忘就是没有想到在各个地方有很多人都听过我唱歌，还有看到国外的朋友也有听过我唱歌，我觉得这是最神奇的，很幸运的一个事情，自己声音被听到了。我经常看到很多我的歌迷会说是我给到他们力量，我反而觉得很多时候我的一些动力也会来源于他。周深演唱会感谢专场，每一首歌都让人耳目一新，都震撼到内心。那个男孩很用心也很用情，他那么认真的排练，那么专注的吟唱，只为不负众望，为歌迷，为生米，为现场的观众，为全世界喜欢他的人奉献一场高质量的演唱会。个从小其实生日都不是怎么过的一个，但是我觉得因为歌迷们吧，会创造了一个又一个非常有纪念意义，比如他7月25日我出道的日子，那就会变成一个很特殊的，所以直播唱歌给大家听。更多时候我都很开心在舞台上唱歌，尤其是唱很多自己喜欢的歌。深深感谢你9周年演唱会，歌声穿越9年的时光，跨过9个春夏秋冬，从卡布到周深，深深感谢你听过我的歌。这是周深最想告诉你们的话，是你们的鼓励让歌手周深的音乐道路始终充满着希望与光亮，是你们的支持让歌手周深更加勇敢无畏的前行。周深为了这场演唱会真的考虑到方方面面，太贴心太温暖了，各种操心，为迷子们出行应援打卡的安全方便做出详细的说明，还专门联系了一些商户给生米们出限定套餐，这孩子太让人感动了。期待今晚的819周深2023个人演唱会，今晚19:00我们不见不散。那大家好好休息，也希望我们越来越好，散发着晚安，台见，深深感谢你。另外，周深超级818汽车狂欢夜，周深的舞台大家看了吗？他一个人演绎了完全不同的两种风格，实在是太绝了。一首。一首《铃芽
之旅，温暖又清新，梦回林芽和草太的冒险之旅，而他就像是森林中的白马王子，帅出了新高度，周深的神仙吟唱真的是百听不厌，太好听了。另一首人世只能用惊艳二字来形容，这真的是一首人力战歌，是黑暗风格，舞美给这个表演增色不少，身穿黑色服装的他唱出了绝望逆境中打不败的感觉。实在是太震撼了，超绝高音直接颅顶，满满的力量感，唱出了人类抗争命运的枷锁，突破束缚的倔强，最后宇航员的形象绝了，周深的嗓子真的是不得不服，不愧是国民实力歌手。我要开车出去，驶向远方，油门到底，去哪儿？你过来，我是从杭州来的。从杭州来，嗯，然后是第一次看深深的演唱会吗？不是。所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从杭州来，然后我上一次看深深的演唱会是 C929 的南京场，所以时隔了多长时间？1300多天了，1300多天了。然后今天再次来到演唱会的现场，你觉得晚上会怎么样？超紧张，然后会哭，肯定会哭。所以准备好纸巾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在包里。他已经哽咽了，不行不行。我们携手一起捧出生机蓬勃，你指引我前行的方向，我看到了不屈的信仰，浪漫热度一起点亮美好蓝图，同情之间即将的